Hello， 大家好，我是 Vicky。那今天的影片呢，主要是想要跟大家分享我是如何用高尔夫申请到美国大学，并且取得4年的全额奖学金。那为什么会想要做这支影片呢？主要是因为上个礼拜我刚以一个小小分享者的身份去参加完郑老师还有威妈在全国球场所举办的美国大学经验分享会嘛，然后那个分享会博士体育台也有转播，然后我自己也有放一些小片段在我上一个 weekend vlog 里面，所以我会把连结放在下面的资讯栏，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总之在那个分享会结束之后呢，我有收到很多家长都很好奇，就是实际的申请步骤到底应该是要怎么做，然后还有该怎么和教练联络的一些问题。所以我想说，如果既然大家有这方面的需求还有疑问的话呢，我就透过我自己的经验来分享给大家。那这个些影片呢，也都只是完全我一个单纯的经验分享，不是什么教学影片，就是不是说你一定要照我这样子的步骤才能就是申请到美国大学，就是完全不是，就是只是我当时学到的一些方法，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而已。好，那就开始吧。申请美国大学呢，第一个步骤呢，其实就是你要准备一个你自己的履历表。其实履历表的目的呢，就是要让美国大学教练在收到你的 email 的时候呢，第一时间就是可以最快速，然后最用最简短的方式，然后很清楚的了解你这整个人，还有你过去的一些经历这样子。简历的里面第一个呢，我有放上我自己的一个大头贴，然后还有我高中的毕业年份。那主要呢就是让教练看到你的长相，然后还有你什么时候准备进入大学。那因为像大部分的教练来说，他不可能说他今年才在看他明年要进来的选手嘛，就是大部分的教练都是可能从国三或者是高一就特别就是有在关注某一个选手，所以让大学教练很明确的知道你是什么时候高中毕业，对他们来说是一个还蛮重要的一个资讯。那第二个呢，就是基本资料。那基本资料像你的身高、体重、生日、兴趣，然后你爸妈的名字，那你也可以写上你自己的电话还有 email， 然后像我当时有写就是你学球学多久，然后可能单轮的最佳成绩是多少，写一些你基本的一些资料。那第三个呢，就是你高中的成绩，也就是美国他们所说的GPA。那美国大学有一个重点呢，就是你不能不读书。对，就算是你是一个非常非常优秀的选手好了，你进了大学之后呢，你还是要有一个你主要的主修科系。那这科系呢也绝对不可能会是例如说我用高尔夫球系申请嘛，你的主修不可能会是高尔夫，就是你可以去修商，你可以去修医学院，你可以去修法学院，总之你要有一个普通的一个主修。所以我当时有放上我高中学校的名字还有地址，然后还有我当时目前的 GPA。 那大家也知道，就是申请美国大学除了你高中的成绩以外呢，就是 SAT 还有托福嘛。如果你可能现在才国三，你还没有准备好要去考托福或 SAT 的话呢，你就在你的简历上面写上就是一个大概预计的时间会去考就可以，所以你没有写上实际的成绩是没有关系的。那第四个呢，就是高尔夫教练资讯。那因为美国 NCAA 他们其实有一个规定，就是在你11年级之前，也就是台湾的高二，就是教练其实没有办法直接的回复你讯息，就是你寄给他信，他没有办法回复你，他顶多就是回复你一个他们学校官方的那种调查表，然后叫你回传。那不过这时候呢，他可以透过一个叫做第三方来去跟你做联络。那这个第三方呢，不能是你的爸妈，所以这就会是你的教练。然后或者是说，如果你有找一些游学代办的话，你也可以填写上他们的资料。那所以我把教练放在这边呢，主要还是
让这个大学教练，如果他对我有兴趣的话呢，他就也可以透过我的教练电话联络或是 email 联络，然后了解更多我的一些状况。那第五个呢，是你过去的比赛成绩，那你可以列出差不多近三年你自己觉得你打得还不错的一些比赛成绩，最好是仔细的把一些像日期啊，然后你打的哪一个球场啊，球场的总长度，然后你当时三轮或四轮的成绩还有名次都把它就是仔细的写出来，这样教练才可以完全的了解。就算这些比赛不是在美国也没有关系，但是你如果就是把它写的详细一点的话，它可以比较了解说哦，这个赛事的强度是在哪里，它可以更了解你的高尔夫程度。在这边呢，我想要鼓励一些觉得自己成绩还不够好的选手，就是一定要对自己有信心，因为其实不是每一个大学教练他都只看选手的比赛成绩。其实你的学校功课还有你的个人特质也都是占这个大学教练要不要你的蛮大一部分，而且再加上这个履历表是随时都可以修改的嘛，所以比赛成绩不突出我觉得没有关系，你就是还是把它写上去，就是千万不要因为现在觉得自己的成绩不够突出就在申请的这一部分退缩，对，努力练球还是有机会的。那第六个呢，是你近期的比赛规划，你可以写下你差不多近之后的六个月预计会打的一些比赛，那不是在美国也没关系，就是因为现在都有网络嘛，所以你只要写上你是哪一场比赛的 title， 然后什么时间，那教练如果对你有兴趣的话呢，他也可以在网络上找到你们的即时成绩，然后去关心你的一些比赛的状况。那我记得像我之前我当时在申请的时候，我去大陆打一场阿妮卡的邀请赛，那场比赛我就打得还不错，我就是有拿到我们那个组别的冠军，然后我记得我当时原本还要就是传我 email 给一些教练说，哎，就是我的成绩 update 嘛，就是拿到一个不错成绩的时候，我记得我就有收到好几个大学教练有传给我说，就是恭喜，然后想到也太快，那就是因为我有提供给他们，就是我当时我要来打这场比赛的这个讯息，所以他们就有在网络上 follow 我，所以我觉得让这个教练知道你之后未来的一些计划是蛮重要的，因为这样子教练才能对你持续的追踪，就特别是如果你之后有预计暑假要去美国比赛的话，那更重要，你如果把行程准备好之后发给大学教练，他真的对你有很有兴趣的话，他们都是学校有预算会让他们就是飞到那个地方去看你比赛的。我记得我那时候申请了一段时间，然后后来暑假去美国比赛，我记得我有一场比赛的最高纪录呢，是有一天有四个教练就同时来看我比赛。如果你有这样的机会越多，虽然你打球的时候压力会有一点大，但是至少你拿到 offer 的几率也会高更多。那最后呢，我还会放上我自己打球的挥杆的动作，你可以录一个正面，然后侧面，你的driver 啊，然后铁杆、切杆、推杆的一个影片，然后你把它放在 YouTube 上面，然后你就把那个连结放在你的自己那个 profile 里面，那这样教练一打开的信就可以点那个连结就看到你的挥杆动作，就是让他们很方便，就不要说就还让他们下载下来之类的，就是你让这教练越简单的了解你这个人的话呢，其实就是这个履历表就算是对你的第一印象嘛，所以你越节省他的时间，他就越帮你加分。最后，这个你的资料，你的 profile 综合起来，大概会是像这样子。那这样其实就是一份我觉得还算蛮完整的一个简历了。那你可以把它转成PDF 档，之后就可以放在你要寄 email 的时候，就顺便把这个你的自己的基本资料寄给大学教练看。那下一支影片呢，我会跟大家分享传 email 给大学教练的一些小技巧，还有一些有用的网站。那既然就已经看完这个影片的话呢，就是继续看下一个影片吧。